机场地勤人员跟航警都在第一线替武汉肺炎疫情把关，却有许多旅客不懂得自律。网络疯传给苏揆的一封信，正是在机场执行防疫的玻璃市大人发现大陆返台乘客很多都说谎，明明咳嗽严重却填写没症状，甚至还有来自成都的游客故意朝第一线拼命防疫的人员咳嗽。人员如果有就是比较不礼貌的行为的话，那我们是会依这个刑法。为了遏制歪风，没有照实填写健康声明书，甚至对检疫人员咳嗽、嬉笑，最高可处15万元罚锾。行政院强调，已经指示卫福部等相关单位妥善处理，但机场自动通关按指纹，会不会也成了防疫漏洞？机关署发布这个讯息是同时，他们就做好这个应变了哈。原则上，它是在自动通关设备通关之后，要求旅客他有酒精消毒液跟类似水神的这种清洁液，让他去清洁。的另外一个，他也另外有人员在现场插空档会去擦拭自动通关设备。很多赖群组开始出现假讯息，云林北港妈祖医院被很多人以为出现相关病例，院方跳出来驳斥。国军左营高雄分院还被谣传封院，实际上只是门禁管制。大甲里综合医院也被传错误资讯，院方澄清只是虚惊，没有封院。像这样谣传疫情，不但可能会遭社违法办，更违反了传染病防治法，最高可以开罚300万元。疫情延烧，草木皆兵，但千万别轻信不实消息。对第一线防疫人员更该懂得尊重，戴好口罩，乖乖配合检疫，彼此保护。记者简宏、许慧荣特约报道。